针对网传小米 SU7 试驾车发现异响和漏液一事，小米王化4月2日回应称，1日上午11点半左右，厦门的门店店员在带客户试驾途中，突发异响后停车，发现整车状态稳定，底盘无异常，于是将车正常开回店内。经过店内详细检测，发现是一颗石子击入刹车盘位置造成异响，将石子取出后，异响消除，恢复正常。针对车身四周的水迹，是由于近期厦门下雨，车辆有行驶过积水区，停车后车身留有水迹，属于正常现象。后经过检测，整车无漏液，未见漏点，水壶液面正常，无相关液位报警故障灯。感谢大家对于小米 SU7 的关注。